其实龙井草是个攻击力非常高的植物，一节攻击力高到550，但一节豌豆射手才20。龙井草点一下相当于豌豆攻击27下半，但龙井草是个手动植物，需要不停的点点点。于是我开始疯狂练习手速。2000 years later， 终于有一天我成功了，闪电五连点。接下来去实战中试试。除了手速，龙井草对阳光的需求也很大，所以实战中的第一步就是收集阳光。推荐大家使用四节向日葵，效率非常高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快到3万阳光了，够了，闪电五连点。最后凭借我光一样的手速战胜了对手。